大家好，来和大家说一下，家里的热水器有必要24小时都给它通电吗？那今天简单的来和大家说一下，有的人认为家里的热水器24小时通电纯粹是浪费电，那有的人觉得呢，有必要24小时通电。那有两种不同的看法。那第一种看法就是24小时通电，我们用水的时候呢，这个热水器一直都是有热水，那这样它浪费的电能也是比较少。但是也有的人觉得24小时通电，热水器呢就是频繁的加热，导致家里面的电费比较高。那我们现在一起来看一下，到底24小时通电电费比较高，还是呢我们加热完了之后呢给它断电，然后热水用完之后呢再给它通电，这样那电费比较高。我们现在一起来看一下，我们热水器呢一般它的功率为2个千瓦，当把这一桶热水呢加热完之后呢，我们比如说要花2度电，当把这个热水一桶用完之后呢，又给它通电加热，又需要2度电。那我们这样依次去循环，这下我们热水器加热完之后呢给它断电，当想要加热的时候呢又给它通电的做法。那另外一种做法就是我们给这个热水器呢24小时都是通的电，从来不拔这个电源。当这样的时候呢，分为2种情况。那第一种情况，我们不洗澡的时候呢，这样加热是可以的，但是我们想要洗澡的时候就要把这个电源呢给它断开。如果洗澡的时候不断的开电源，就特别的危险。那先来说第一种情况，当我们家里呢不洗澡的时候，这个热水器呢这一桶水呢它加热需要2度电，加热了之后呢，大家看它不是一直都加热的状态，它里面的水热了之后呢，那它上面呢有个保温，大家它再不会加热，而是呢它做成保温。那保温的时候呢，它的费电量特别的小，特别的少。当我们的热水器里面的温度下降到我们设定的温度之后呢，它又开始加热了。这时候那它的运电量要比我们刚才说的把这一桶水呢用完之后再加热要少很多。因为呢我们这个热水器它的功率一般都是2千瓦，当它启动的时候呢，它的电流就特别的高，这时候呢我们的运电量它就特别的高，也是上升的状态。如果一直给它这样通着电，那保温的状态下，比如它下降了1度，那加热的时间比较短，它损耗的电流就比较少，那它的功率也是比较小的。所以我们热水器呢，如果家里面不洗澡的时候，我们给它一直都通电，不要去断电。那如果要去洗澡，我们把这个热水器的电给它断掉，安全洗澡。如果家里面不住人了，我们比如1个月不在家，或者说2个月、半年不在家的时候呢，我们就要把这个热水器的电给它断掉。这就是我对热水器24小时通电要不要给大家的几种看法。如果你有不同的看法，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们呢一起来交流学习一下。感谢大家的观看，喜欢的朋友们点赞转发。